南韩演员朴恩斌因为韩剧《非常律师》余音无爆红，而该剧昨天播出大结局，在台湾 Netflix 排行第一名。嗨，台湾！其实朴恩斌曾和演员李泰焕在2016年来台取景拍摄韩剧《爸爸，我来伺候您》，而当时两人访问了桃园，让剧迷桃园市长郑文灿昨天晒出当年与朴恩斌的合照，更说粉丝不要太羡慕。郑文灿也回想起2016年特别送上鸡排、蒸奶等台湾美食，也跟李大勇导演及两位演员合。대만에가서처음으로그것도대만팬분들께서사주셔서먹어봤는데밀크티사랑에빠졌습니다대만밀크티를처음먹어보고아니이렇게맛있는음료가있다니라고하면서너무너무그때이제향수가가득한데요제가그래서이제서울로돌아와서도대만의밀크티가종종생각이나고또맛있는그밀크티를다시먹고싶어서여러이제세계음료들을전문으로하는집에가서도도전을해봤지만그현지에서먹는대만밀크티맛이안나더라고요日前朴恩斌受访透露最难忘的就是台湾奶茶，但始终买不到当初喝的味道。郑文灿发文要大家一起推荐好喝的真奶给朴恩斌，期待恩斌下次来台湾拍戏时可以品尝更多台湾美食，也到台湾各地走走，感受台湾人的热情。